今天七哥带你们来这里看一下啊，吃这个稀饭啊，这个盆面是煲仔饭、粥粉都有啊。这里的卫生搞得还可以啊，这里啊。我们进去看一下有什么吃的。西瓜饭都没得。没有。上面那里就是吃那个都有啊。中午饭嚟嘛？我哋平時嗰日嚟嘛？識你講。我哋自己評價。底粥啊？我哋自己評價。8蚊啊？我嚟份焗底粥。底粥啊，几地粥上来了。微信收看32元。粥啊，是的，是几地粥，一大盆，你们猜一下多少钱？那么大一碗。猜一下，是吧？